我们已经拥有了很多的第一次，在未来，我希望这些第一次都可以变成无数次。这谐音梗真的是一阵风出现的。但其实我家里也是那样子的，因为我感觉我父母的关系特别差，然后我们家里人也不会过生日。现在得升级一下，对吧？小叶从来没有过过生日。许愿吧。叶舒婷同学，小叶，伴郎团，伴娘团，站好啊，站好，站一排。叶舒婷同学，小叶，也是我之前的小叶老师，我就叫你小叶老师好不好？行吧。但我现在更想叫你小猪蹄。其实你让我拥有了很多的第一次，我第一次见到这么好看这么美丽的女生。我叫小峰。你好。你们？我叫小叶。小叶，我第一次和你一起坐摩天轮。今天我和他做同样的一个手势。我第一次和女生一起涂鸦。我可以长在任何人身上。可以，那你长我头上吗？我第一次有人叫我小笨蛋，我还这么的开心。说你笨蛋。行。我第一次和女生坐在我的副驾，我们一起自驾。今天真的你蛮特别，百变小叶。我第一次和女生一起跳舞，当然第二次也是和你。我第一次给女生送过药，口袋有我给你准备的东西，你感冒快点好起来。我们已经拥有了很多的第一次，在未来，我希望这些第一次都可以变成无数次。磕到了，磕到了，磕到了，磕死了。